今天开箱拆解这一台比美高新款大牛。好，那我们今天来开这个比美高，因为之前比美高有参加改装大赛，所以发现比美高其实还是一个蛮不错的改装素体的因为法拉利的 SP3 确实分件做的还不错的。然后看了一下之后，最近出的大牛网上也是评价说还是蛮好的改装的，评价还是蛮好的。那也想看看后面是不是一个很好的改装的出体。那来一台来去大房子了。这个发动机的细节还是让人一眼惊艳的。然后整车的话，这个水泥灰感觉是想做剪刀门，这款想做剪刀门，但这个后视镜确实有些让人觉得，这个要看一下真车的这个后视镜的位置和它的处理方式想做个剪刀门。前盖的话其实是好开的，但是这个车窗的缝隙其实还蛮大的，前车窗你看一个手可以直接放进去那就后面再说。我们看一下后盖。其实比美高这几个产品的开合其实做的还是设计的蛮不错的，特别是它的细节。把灯打过来，对，这个细节真的是不错的。然后这个排气的话，它如果是说那个的话，可以就是打个孔，把它做成有真的那个洞穿的效果。然后发动机的话，基本上只是做一些简单的涂色，就可以涂出一个很好的细节了。然后最多加一点点小的管线这个发动机上面的包括刻字什么都做得相当好，所以后开这一块基本上做完了。然后门的话，做一个剪刀门的前开。因为这款车的话，它的 A 柱切完门之后， A 柱跟前引擎盖和前整个的前车体是扣合的，所以这个做起来应该会好做，合适一些。但它车门比较薄，前开的话，它可能深耕的方式还是要去加那个类似轴套的方式。但这个轮子确实还可以轮子它还是有胎皮的然后轮子的话，它其实也是做了有点类卡钳，但这个类卡钳的话，它轮子缝比较大，可以直接用电磨配细的钻头把它给打掉。打掉的话，后面做卡钳的时候应该是可以做出一点点效果。不过整个这个20块钱的价值还是远超风火轮了，我感觉。可动细节避震橡胶轮，然后呢行准上面来说也 OK 的吧。开了底，然后拆开来给宝子们看看。比美高最近还是把20元类的小车卷出了新高度，基本上新的系列的话都是可分件像这个的话，座椅也是可以单独的拆下来细化的。发动机我们看一下这款大牛的比美高的大牛相当漂亮，发动机一样的手上镜头走起来。内部的话，车窗这种硬质的车窗比较好看，全开。像法拉利像风火轮的车窗，其实它是那种软胶的车窗，它不太好做全开。像很多朋友会问这种的话怎么样去处理，它其实就跟铆钉一样的，要把这个铆钉给破了，然后车窗才能够拿下来。
新版的大流是这样的，到时候切割的话就是沿这边切下来，然后门的话这边切断，切断了之后的话，关门才能吸住。然后发动机的话和座椅这些都是可以做一些细化的，那这个颜色的话应该配黄色会比较好看，类似做成黄色应该也是兰博基尼的经典颜色。发动机的系列其实真的还蛮好的。